大嘴飞到秦悠悠面前，把盛平亲王府里发生的事一五一十说了一遍。秦悠悠叹口气，唉，那就是说混蛋什么都没答应啊。放心了，看他那副一听说你要改嫁就要杀人的德行，他肯定会去的。大嘴非常笃定，秦悠悠却没有他这样的信心。唉，天知道他是不是又在做戏骗人，装出很紧张我的样子，然后把我骗回去了，再用师父的性命做诱饵，继续想办法骗我替他复原那些图纸。他对炎帝的一切行为充满怀疑，习惯性的以最阴暗的思路去猜想他的目的。那你打算怎么办？怪只怪炎帝太作孽，活该他现在掏心挖肺，悠悠也不相信他。反正你已经把条件告诉他了，他如果着实不愿意，我们也没办法。他这个人最是狡猾，如果我们继续跟他讨价还价，天知道他还会使出什么阴谋诡计。反正我们原本就打算到多利国去一趟的，不知道风归云还在不在紫夜城了。如果在的话，向他打听多利国的事比较好。秦悠悠也是这两天收拾东西，看到风归云托何满子转交给他的那个百针匣，才想起这个表哥来的。风归云在凤神教身份不低，曾经是旭光圣子的得力手下，而且西河风氏如今正与凤神教多利国打得火热，把制作机关的工坊都全用来赶制军械了。风归云熟悉内情，应该可以给他许多有用的意见。想起来真是好笑，从前他将风归云视同蛇蝎，避之唯恐不及，将炎帝当成恩人，一心信任依靠，结果兜兜转转下来，发现风归云其实对自己并无恶意，反而一直暗中保护他，而那个他全心信任的恩人夫君反而对他包藏祸心，为了利用他机关算尽。大嘴原本对风归云也没什么好感，最近听秦悠悠提起才知道这人竟是他的表哥。他歪着脑袋道，他如果要躲旭光圣子，天下没有比紫夜城更合适的地方。不过旭光圣子已经确定回了多利国，风归云还在不在这里真不好说，就算在也不好找啊。他又不是在紫夜城里的名人，估计也没胆子继续穿着一身白到处乱晃，茫茫人海怎么找啊？秦悠悠心中一动，替昏睡在旁边的小灰翻了个身，伸手在他的肚皮上摸了摸，很快手上就多了一个小匣子，正是何满子转交给他的那只百针匣。小灰四脚朝天，依依呜呜地扭了扭圆胖的腰身，胡乱踢腾几下四肢，很快又翻了个身，恢复摊平的趴睡姿势。哼，比猪还懒，早晚被人偷光。秦悠悠的家当全在小灰腹部的育儿袋里，他倒好，任人从里头取东西一点反应都没有，估计东西被偷光了他都还在睡呢。秦悠悠瞪了大嘴一眼，你不要乌鸦嘴，小辉知道是我他才没反应的，不信你自己去试试。大嘴想起小辉上次咬他那凶狠的一口，哼一声不说话了。秦悠悠打开那只百针匣，将母亲的遗物连同那封亲笔书信取出来，然后伸出手指以指甲轻抠匣子底部的边角处，很快一片薄薄的木板被抠起，露出底下一张小纸片来。哼，满子哥哥还是喜欢这么藏东西，真是的。秦悠悠欢喜地取出纸片打开一看，上面清清楚楚画着医圣在浣纱溪隐居之处的地图，另外附了一个古怪的盘蛇状带缺口的符号，旁边注明这是联络风归云的特殊标记，他看到这个标记就会根据缺口所指的方向找上门来。何满子并不完全信任炎帝，
所以才推说联系不上风归云，却在这个百针匣底下以从小就惯用的手法藏起这样一张纸条来。秦悠悠的师父失踪多日，何满子把浣纱溪的地图留下也是以防万一，让他发现不对时有个安全的去处。秦悠悠想起这个匣子，全是因为突然记起何满子离开子夜城前跟他说的一句没头没脑的话：有空就来浣纱溪玩，地址就在老地方。当时秦悠悠正为得知炎帝骗他的事而难过，没仔细想何满子师徒根本从来没有告诉过他隐居在浣纱溪什么地方。何满子口中的老地方不是指他们的隐居之处，而是他藏东西的老地方。秦悠悠将那个盘蛇状的符号给大嘴看过记清楚，然后让他等天黑之后绘画到京城街巷的显眼之处。他们在子夜城多等五日，如果五日后没有风归云的消息，那就只好放弃了。两日后，大嘴打听到皇帝已经秘密回到京城，这个消息瞒得很紧，朝中也只有几个极受宠信重用的大臣知道此事，湘越国军民都以为皇帝还在前方指挥战事。这么说来，混蛋马上就要离开子夜城，赶到前线去跟多利国的人打仗了。秦悠悠欢喜道，他不喜欢打仗，但是混蛋到前线去，那就可能会逼着多利国奉神教的人亮出底牌，如果师父真的在那里，他想救人就有希望了。大嘴也想到这点，用力点头道，应该是的。两人正高兴着，忽然远处传来几声鸟鸣，大嘴一听就变了脸色，有陌生人过来了。说着一晃身子变回原形，展翅向发声处飞去。秦悠悠一把将昏睡的小灰抱起来，时刻准备逃跑，幸好只是虚惊一场，很快秦悠悠就听到大嘴嘎嘎嘎的三声短促的叫声，这表示警报解除，来的人没问题。他松了口气，把小灰放回石桌上，小灰一无所觉地呼呼大睡着，那酣然的模样让秦悠悠好一阵羡慕。还是这家伙幸福啊，根本不知忧郁为何物。又过了一阵子，院子的木门传来几声礼貌的敲击声。悠悠，开门。是大嘴的声音。秦悠悠心中一动，莫非是风归云来了？他们在子夜城没有其他会找上门而能受到大嘴欢迎的熟人，而且正巧前几天大嘴就去街上画了风归云的联络标记，将他指到这个方向来。秦悠悠打开木门，果然见一名身穿蓝色布衣的俊雅青年站在门前。大嘴拍打着翅膀从外边飞进来，提醒道，他就是风归云了。秦悠悠干笑两声，请进，请进。他猜到他是风归云，也觉得他长得有点眼熟，大嘴这么当着人家的面提醒，多不好意思啊。风归云的神情里平添几分无奈。悠悠，你最近还好吗？显然不是怎么好。秦悠悠请他坐到凉亭下，关上院子门，去里面倒茶待客了。等他捧着茶盘出来，才想起小灰正瘫在石桌上睡大觉呢。大嘴已经化形为娘娘腔美少年，不过他坚决不肯碰小灰，风归云是客人，更不会去动他，所以他就这么堂而皇之的睡死在客人面前，而且占了一半桌面。秦悠悠有些不好意思的把茶盘塞给大嘴，然后抱起小灰，把它放到凉亭边的竹椅上。搞定了丢人的灵兽，他洗手替风归云倒了茶，双手奉上。喏，从前是我误会你了，你喝过这杯茶算两清了，好不好？好。风归云很好脾气地接过茶，一口喝下。前债已清，秦悠悠松了口气，开始谈正事儿。我师父的事情你应该也听说了吧？
我正想和大嘴小灰到都立国去探个究竟，想跟你打听一下奉神教和封家的动向呢。幸好你还在，不知道你方不方便告诉我。没什么不方便的，我已经判出奉神教，至于封家，你其实也算是封家的人，没什么好隐瞒。只不过我在紫夜城滞留数月，如今封家的情况我也不完全清楚，你想知道什么？封归云没有说，他留在紫夜城一来是躲避旭光圣子以及奉神教其他人的追杀，更重要的却是想就近保护秦悠悠。他估计炎帝还隐瞒了他许多东西，也许将来有一天炎帝甚至会伤害他。事实上现在秦悠悠独自藏匿在外，也已经印证了他的预测，只不过不知道炎帝对他究竟做了什么事。风归云与秦悠悠真正相处的时间极少，之前甚至一直被秦悠悠视作敌人，这些问题他问不出口，只能尽量用自己的方式帮助他。他的态度温和，反而令秦悠悠觉得很不好意思。我想知道封家所有的机关工坊具体在什么地方，如果我想了解奉神教的动静，有什么方法比较可行？从封家的机关工坊正在制作的东西可以看出师傅是不是在他们手上，师傅的机关术绝不是封家那些人可以冒充的。风归云沉吟道，从前我能接触的家族核心事务有限，只知道封家名下明面的机关工坊有五个，其中多利国境内有三个，地方应该不难找。暗里的有两个，规模很小，里头工作的机关工匠随便一个都至少是四品以上的武者，又或者是二品以上的机关师，他们手上制造的才是封家真正最珍贵的机关暗器。这两个暗处的工坊，族里只有极有限的核心成员才知道。两家暗处的工坊里所有工匠都是有进无出，连同他们家人一起居住在工坊之内，他们的儿女在七八岁的时候会进行严格测试，如果没有机关天赋就会被送到工坊之外别的地方去生活，直到他们的父亲死去尸体被送出来才能一家团聚。所以多年来一直没有人能找到这两个暗里的工坊真正所在。秦悠悠听了一阵的毛骨悚然，为了保守他们那些在他眼中看来不值一笑的机关秘密，竟然有这么多人被迫骨肉分离，想来封家肯定会在金钱上尽量满足他们，可是这样的生活又有什么趣味呢？再想想严氏禁地的禁卫森严，就是皇室成员也只有极个别可以进去，难怪师父说这天下的机关术进步如此缓慢，全因为各家各派敝帚自珍，门户之见太深太重了。风归云犹豫一阵又道，如果你们信得过我，我与你们一起前往风家那边，我们父子还有些人脉，应该能够探听到一些蛛丝马迹，奉神教那边也是一样。秦悠悠与大嘴对望一眼，大嘴慢慢点了点头，也好啊，你不怕危险就行。皇帝的伤势其实并不严重，只不过这次因为他的任性妄为，私弟相派去保护他的武圣级强者一下子折损了大半，长老们暴怒不已，严令其他人将他马上送返京城，不得继续在前线冒险。皇帝回宫当日就让炎帝以向太后请安为名入宫见驾。炎帝与太后一起进入皇帝寝宫之时，他正靠在龙床上让御医检查伤势，一支长枪洞穿了他的左肩，所幸长枪穿透他的身体之前，有三名身穿重甲的高手奋不顾身挡在了他的前面，将江如练这一枪的劲道消解了七七八八，所以才仅仅只是洞穿了他的身体而已。若是让他就这么站着接江如练的全力一枪，只怕此刻他的身体都被枪上所带的真气轰成碎肉了，就如开头两个以身体替他挡箭的高手一般。武圣级强者不是大白菜，
每一个都是天赋出众，辅以各种天才地宝，至少修炼百年甚至更长时间才能达到这样的修为境界。先前将如炼杀入皇宫，连毙七名武圣强者，那是避无可避，但这一次死掉的那些武圣算什么？严格的说，他们是因为皇帝的一意孤行而惨遭不幸的。如果皇帝的计划成功解决了江如炼，那还说得过去，偏偏计划失败让江如炼跑了，虽然也留下了对方九名武圣级强者的性命，但是司地香这些高手培养出来不是为了跟对方一命换一命的。御医虽然已经尽量小心，但是皇帝肩膀上的伤口不小，换药检查之时不免碰到，皇帝疼得呲牙咧嘴，却顾及皇帝威仪，死死忍耐着，那一脸的痛不欲生让太后看得很是心疼。不过炎帝却并没有太大感觉，明知道这家伙死不了，御医也说了他的伤势无大碍，让他记住教训也好，就他干的好事儿，炎帝都想亲自上去给他一顿好打，有人替他动手正好省了他一番功夫。御医却紧张得要命，好不容易替皇帝换好药，重新包扎好伤口，一身御医官服已经被冷汗浸透了，湿得像从水里捞起来似的。皇帝疼得脸色发白，勉强挥手让其他人退下，有气无力地瞪了炎帝一眼。永乐看到我如今这模样，可是觉得解气了？他们两兄弟对彼此了解极深，几乎闭起眼睛都能猜到对方的心思。炎帝默然道：还好。太后又气又担心：哎呦，都这个时候了，你还气永乐做什么？母后，明明是永乐在气我。皇帝喊冤，脸上那笑容依旧非常讨打。永乐，你也不要再生气了，我这不是替你制造机会哄回弟妹了吗？炎帝脸色一变。齐天乐被凤神教抓住的消息是假的？如果让那个狠心的小丫头知道又在上当，而且牵涉到她最重视的师父，还不把她恨到骨子里去啊？皇帝笑了笑道：别紧张，我也不知道真假，不过故意没让人去查证，任他们把谣言四处散布，怎么着也算不上我们故意欺骗弟妹了吧？炎帝不知道是该松口气还是更生气，寒声道：以后我与悠悠的事你少管。说着头也不回的大步离开了，懒得再多看这无事生非的家伙半眼。当晚炎帝与祝云飞连夜出城，赶往边关而去，也不管皇帝重伤在身有没有力气处理正事，反正这家伙伤着还有能力插手他的家务事，想必一天批阅几百份奏章也没什么难度。秦悠悠他们比他还要更早一步出发，不过他们没有祝云飞那样的快马脚力，所以很快就远远落在了炎帝的后面。秦悠悠估计炎帝军务在身，多半不会有闲工夫再来找他的麻烦，所以御风归云只是简单化了个妆，扮成一对名家兄妹便放心上路了。秦悠悠不敢骑马，风归云买了最好的马车，亲自赶车带他赶路。秦悠悠有时觉得不好意思了，就从马车前方的小窗探头去跟他说话解闷儿。几天相处下来，风归云与秦悠悠渐渐熟络了起来，就是大嘴小灰与他的关系都很不错。风归云一路上很照顾小灰，尽量帮他找他想吃的东西，对他的态度温和得很。小灰很快便彻底扭转了先前对他的所有恶劣印象，亲亲热热地跟着秦悠悠叫他云哥哥。如此小行夜宿，转眼就是三日。这日大嘴确定附近几十里都没有人烟，开始站在马车顶后方练习他的最强攻击技能喷火。
小辉与秦悠悠开始时都很有兴趣地看着他练习，可是眼见他摆足了架势十多次，张嘴吐了半天，除了唾沫什么都没吐出来，就彻底没了兴致。尤其当他第20次威势十足地张嘴吐气，最后咔吐喷出一口老痰之后，小辉恶心地当即钻回马车里睡觉去了，再也不理他了。秦悠悠呆呆地看着那口老痰砸在地上，只见起几星灰尘，忍着恶心努力安慰他。那个，你不会喷火也没有关系，就你精通鸟语又飞得很快的本事，已经比一般鸟儿强大很多了。我不是一般鸟儿，我是能预知过去未来的智者，是融合了上古神兽吼的血脉的圣音巴格尔，食品圣尊。大嘴悲愤地纠正道。是啊是啊，你不是普通的鸟儿，你是智者，智者是不需要靠武力取胜的。他带2只灵兽在身边容易吗？还要天天挖空心思安慰赞美他们，唯恐伤害到他们弱小的心灵高贵的自尊。大嘴咬牙切齿，指天誓地道，你不用安慰我了，我今日非把这个喷火异能练成不可。那我不打扰你了，我去看看小辉有没有失眠。秦悠悠缩回车内，留着大嘴继续在后面练习吐痰。啊，不对，是练习喷火了。其实所有认识小辉的人都知道，有2种情况是从来不会发生在他身上的，一是失眠，二是没胃口。风归云坐在车夫的位置上，听着后面传来他们3个说话的声音，不由得微笑起来。有时候他真希望这条路就这么一直走下去，永远不要到尽头。从前他一直渴望着成为家族中的掌权之人，可以凌驾于万人之上，拥有数之不尽的财富与至高的权势。不过现在他觉得拥有这样平和简单的日子似乎也很不错。可惜风归云的愿望注定无法实现，他选来拉马车的马太好，至多半个月的时间就能赶到边关去。秦悠悠听了他的路程估计，沉默了好一阵子。当初炎帝带着他从多利国边境到子夜城花了整整1个多月的时间，扣除掉他们每到一处都休整大半天的拖延损耗，也至少花了1个月左右。以炎帝的身份，不可能找不到好马拉车，唯一的理由就是他故意拖慢路程，好让他每日与他同车，不得不习惯他的存在与亲近。很多事情当时根本不觉得不对，回想起来却不由得恍然。他其实被骗得不冤，炎帝由始至终步步为营地将他的人他的心一点一点拉到他的身边，等他发现之时，一切都已经成了定局。算了，这个人不要再想了，他明明决定要将他彻底从心里抹掉的，抹了几个月了居然还在，真是够讨厌的。秦悠悠打点精神道，那再过几天我们就不能再坐这辆马车，要小心点掩藏行踪了。是啊，你不是说曾经跟炎帝谈过条件，到靠近军营一带劳烦大嘴去打听一下消息，如果我们还要与炎帝合作，可以由我出面去见他，想来堂堂的圣平亲王应该不至于为难我。风归云知道秦悠悠不想见炎帝，于是主动提议。秦悠悠摇头，你千万别对他的人品有什么期望，他会做什么不会做什么根本不是正常人能猜到的，我们到时先让大嘴打听一下消息，然后再想怎么办好了。也好。风归云心里忍不住有些同情起炎帝来，秦悠悠一旦决定跟谁划清界限，真的是彻底把人列入黑名单，一点辩解改正的机会都不肯给的。不过这样也好，他不愿与炎帝一起，或者他就可以一直陪在他身边了。